不用上学了哈。上学那个是谁？下课了。别喝热。近日，佟丽娅突然独自现身机场，身穿宽松红蓝卫衣，口罩、墨镜、帽子遮面，包裹严实，可见在身体力行的支持防疫工作了。佟丽娅亲切与周围粉丝聊天，询问大家不用上课了吗？非常的平易近人，完全没有一点明星架子，非常的 nice。在跟粉丝聊天时，她突然咳嗽起来，这时她赶紧捂住口鼻，咳嗽的迅速远离人群，与粉丝拉开距离，非常的注意细节。网友也纷纷表示心疼，姐姐注意身体。疫情期间，佟丽娅与蔡徐坤合唱的抗疫歌曲《山河无恙在我胸》，致敬我们英雄的祖国。